最近好像经常性的会咳嗽，左边听好像在喉咙口有痒，喉咙会痒，喉咙会痒，那个变形金刚，变形金刚有时候恼火的时候，曾经呢，不是现在恼火的时候就把人的脖子给套了一根绳子往后拉套了一根绳子往后拉，他的意思是要告诉人家他要回去，他回去现在实现他们的愿望了。实现他愿望了实现的愿望了，实现他们愿望的这个眼看着要回到他们那个地方赶紧把那个把套在地球人脖子上的绳子赶紧解开，赶紧解开那边就那个疼痛也不会继续增加了，喉头痒也不会继续增加了。好知道，原来这个症状是来自变形金刚，我估计可能身上也有。他身上和我身上可能有不少症状来自变形金刚，耐着性子慢慢处理好，知道了再见再见。